嗨，大家好！看我桌上那么多的墨水夹，那这个都是初始夹。初始夹就是我们每次改装完以后剩的那一组墨水夹。那一组墨水夹的话，现在为什么会越生越多？是因为以前是不锁晶片的，现在会锁晶片。那我们今天的主题就来讲讲墨水夹吧。大家好久不见，我是建宇，然后我是印客户的建宇。我们这个频道是讲印表机相关方面的知识常识，还可以帮你大家省钱。在印表机有任何的问题的话，都可以在这边发问。然后我们今天的开头就有看到那么多的墨水夹，我们今天要来讲讲我们的墨水夹的一些常识跟知识，还有这段时间遇到客人跟我反映的一些问题。OK， 那我们今天来介绍，我们先从墨水介绍起。我们墨水最主要两大类，就是所谓的写真墨水。写真墨水的话，它其实是没有抗 UV 的，它颜色饱和度其实是比较高的哦。然后它在印照片纸，在印任何的品项里面，它是最大宗的使用方式，而且它比较便宜。然后我们再来就是介绍的是原厂的那种防水魔珠墨水，你看它颜色是很不一样的，它会有一种乳状。那在原厂里面的介绍里面，它是有树脂在里面，所以它在墨水下去的时候，会把那一层树脂隔绝那个阳光、空气，对，所以还有水分，所以它不会碰到水再晕染开来。所以它的一些纸的材质会去挑选，在比较塑胶类比较重的，它可能就没有办法马上干掉。这个时候我们在列印的时候都要注意一下。我最近遇到的问题是，客户他是拿他的机器来改装。那通常改机的时候，我们都会跟客户讲说，我们用的是写真墨水，所以你印照片的话，你要把照片放在相簿里面，或者是尽量不要暴露到那个阳光下。然后客人就说 OK 可以，然后过了3个月以后跟我们讲说，我印的照片都变成废纸了。对，我就说你买的是防水墨水嘛？他说不是，我们用的是普通的改机而已。我就说这是正常的，所以你不是要护背，就是你要把它放在相簿里面去保存。客人就很不能接受，他就说他以前在用原厂的时候都不会这样子，为什么现在就会？然后我现在想要在第二个部分来跟大家介绍一下所谓的原厂墨水夹。在我们台湾地区来讲，我们的原厂墨水夹价格是很贵的，也不只是 Epson 的价格贵，是每一家的原厂墨水夹价格都很贵。那原厂墨水夹我们现在在卖的话，会越卖越少的很大原因是因为原厂墨水夹里面的成分，它也做了很大的改装。原厂墨水夹里面一样会有，看这边是写真的墨水，对，它就没有那么特别。我特别选黄色，这是041的，对，我特别选黄色。然后我们的防水墨水，它就会颜色很大的差别。然后在那个我们这边，假如在有没有墨水这边镜子上面看，都可以看得到它有没有渗墨水，它是这种乳黄色的。对，那这个里面来讲的话，我们台湾的墨水，写真墨水就是早期，就是在2-3年前，我们会分成2大类，一大类就是我们所谓的193，在更之前的机器也应该都坏光了。我们最早期是73N 的，73N 开始它全部使用魔珠墨水。直到了用 XP 系列跟 WF 系列以后，我们把墨水又分开来2样。像早期的2531、2521、2541，就25开头，2631、2651的墨水夹，它全部都是我们所谓的防水魔珠墨水，是这一种的，就是有传真机功能的。可是，在 XP 系列所谓家用版的，它是177，还有后面的364。它全部的墨水夹就全部都是用这种我们的写真墨水家用 XP 版的。对，到时候我们会把一些表格列在下方让大家去看。那早期的墨水夹还不错，它是可以在73N那个年代，我们是从 A 拔出来到 B 是可以用的。对，然后到了后期还有一段
时间是133的墨水夹，它也都是4色全防水，跟73N 的外形长得一样，是白色的壳的。那时候的墨水夹比较麻烦的一点就是，它会选初始的，它上面已经开始做第一步的加密，所以它变成说，我家用版的我不能拿到传真机上面用，传真机的拿来我的那种喷墨也是不能用。可是它其实后来我们找出来一个讯息，就是它在数字上面会画一条线跟没有画线，没有画线就是共用，全部的机种只要是133都可以用，跟盒装卖出来是一样。有画线的只能给传真机用，对，那一个品项可以用。所以到后代再来就是 XP 系列的之后，193、177就已经没有出破解墨水夹这种东西。那个时代开始的破解墨水夹有破解晶片，可是他们的那个破解跟那个免晶片的主机板已经同时都已经在那个改装的市场，让我们可以选择。那我们公司就直接都选择免晶片的那部分。可是有一些店家还是为了方便，还有自己想要 DIY 音量没那么大的客户，也会去买晶片回去改装。那个时候的墨水还是一样有那种我们所谓的防水墨水啊。那时候的机器其实出了将近快5年以上，所以它的墨水夹很多机器也很耐用，所以到现在还有很多机器是没有坏掉的，一样就在用193的那个夹子。可是我们后期到2831之后，跟我们 XP 系列有4码，就是4101、2101的这一些，他们的墨水夹就很特别了，都是041的嘛，它还有03C 的，他们的墨水都是彩色部分是写真墨水，黑色部分做防水墨水。那它只有在他们的那个刊物上面会显示出来。可是很多客户不知道，还是同业不知道的状况下，他们就直接拿写真墨水去贴193的晶片，然后让客人去买。而且它177应该是黑色是写真的，它也是直接把041贴上177的晶片，把防水卖给不同类型的，导致那一段时间的机器本来可以用更久的，很快就全部都坏掉了。对啊，那个177的晶片就是我们所谓的 XP225， 还有 XP202、225这一些比较早期的102、302、402，全部都几乎已经坏光了啦。对，那我们早期177用完以后，好像中间还有一代是XP245，然后还有2631，那一代是还有一个墨水夹叫做364的墨水夹，它也是4色是写真的。那我们用364的黑色还有4色去装177的晶片，那个是可以共用的。假如是在厂商没有告知的状况下，你把机器给搞坏了，其实是很不值得啦。因为我知道还是有一些客户他用的量很少，那你只要装对墨水的话，基本上墨水都不会有塞死的状况。然后我最近真的很无聊，我在看哇，假如今天我的墨水假如都是跟市价一样值钱的话，我应该是亿万富翁。因为我老实说，我的墨水1年我可能是卖2-3千台机器，改机的部分，那我就有2-3千组的墨水。那一组墨水像原厂这样卖的话，假如可以卖得出去的话，它一组应该都要1500、1600以上，对。然后我就很好奇，它上面写初始化墨水夹不要撕开，可是我很好奇为什么客户都跟我讲原厂的墨水量是比较少的，我就把它撕开来看。其实不管是原厂还是盒装，都是只有这么一点点的墨水而已。对，这个是还没撕开的哦，这个也都还没用破。真的，你把它撕开，就是这么一点点墨水。我目测应该不到10cc 吧？对，这个墨水就是你全部的墨水，所以你不要跟我抱怨说我印满版的，就是因为我有客户，他拿来印符咒，他印10页，跟我讲说没墨水了，是不是我拿到坏掉墨水夹？没错，你就只有那么少的墨水量。原厂上面显示的是可以印200页，那是你以5%的那种覆盖率去算，它可以印到200页。可
可是你100%的话，你就要除以20啦，所以你只有10页，而且你还是用初始，你因为有初始过的钾去用的话，只有占80%，所以你在7、8、9页左右，它就会跟你显示没有墨水。然后我一直以为里面会是至少1半的墨水，其实并没有。然后我们的墨水夹里面还有分2种，一种就是我们所谓的193的那种比较低量的墨水。193的话，它的墨水量重量应该就跟这个一样，就是属于小的。然后这个就是349，就是我们比较大台的机器用的这种墨水夹。那里面一样是防水的，你看它也是没有填满。可是以前早期我们有198的墨水啊，那就是同一个夹里面为什么比较贵？它其实墨水量它就真的2倍到3倍以上，甚至就把它填得比较满，让你去使用，所以它的墨量就是属于比较满的状况。然后未来的机器，因为我真的很闲，所以把全部的墨水夹都拆开来了，这就是所谓我们现在最新未来的机器会用到3821的墨水夹。对，3821的墨水夹是属于这种大颗的啊。那我们前一阵子有在介绍3821，它不是可以用小工，那里面全部装满的话，就是我们这个墨水量，这是原厂的哦，还没有撕开哦的，应该5倍的量吧。对，所以我有实测过嘛，我们那个影片有实测给你看，那个墨水它是可以用到整个指甲印完满版的，是不会印空的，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实测的量。那原厂的话，这个是一样是初始甲啦，它写不可转售，那现在也没有办法转售啊，因为我们的墨水夹现在很大的问题就是有上晶片，晶片是有锁的，所以它有可能到我们可以破解主机之前，这个夹子都是垃圾，因为没有人破解就不能用。那你会看到我们公司在网络上是唯一一个有在卖这个墨水夹的人。其实我们也没有卖到原价哦，虽然它也是跟原厂的盒装一样买，它的缺点就是一次要破解一整组，所以变成说整组的墨水，其实我后来看完以后，我觉得哇，我卖这样整组，真的也是不便宜啊，对啊，因为我已经原厂的1/3的价钱，可是在破解第一个需要时间以外，第二个我真的不知道原厂的墨水量就只有那么少。对，那我有一些从国外拿回来墨水夹，其实在去年以前，他们的墨水就已经早在2、3年前就已经用大夹了。这个可能是未来 Epson 那种商用机的一些趋势吧。那你看哦，一样是商用机，人家国外的墨水量还是比较有诚意一点点，对，它至少多了2倍以上。当然机种不一样，因为人家国外的机器也是比较速度比较快的至少2、3倍的速度。同样的型号里面，它墨水量也是给多一点。我只是觉得说，其实我们在改装的过程里面，就是为了帮客户省钱，所以这些东西是我觉得应该让客人知道，这一些东西就是你们平常花的钱就花在这里。假如是我们给你的是一样的这样原厂的防水墨水，你可以选择更优惠的价钱来取得你想要的一些产生出来的一些成品啊，因为东西是一样的，那只是从墨水夹抽出来，只是我们以前在抽的时候，这种大夹可能可以抽个15cc、20cc 这样子，那小夹可能真的连5cc 都抽不到，因为有一些还是会浪费掉。对。最后，我想要跟人家讲的是 ，Epson 真的是没有办法拿到很多的那种破解晶片。第一个，我们台湾的量很少；第二是我们的晶片是有特殊设计过的。你假如有习惯到对岸去买所谓的东西的话，你看得到的是一样，你可以选得到041的墨水夹，可是上面都会写附注。台湾、新加坡不适用，因为我们国家针对他们把上锁这个东西觉得是很 OK 的，可是，在我们使用的人的想法里面，我们今天假如不是真的
在做商用的话，家用的话，你假如小朋友为了要写一份功课，需要买1000多块的墨水夹，只是印个200-300页，真的太贵了。对，那我会建议大家，除非你是真的愿意后期去选择改机，不然的话，不管是买原厂的改机也好，或是之后再来改机都 OK。尽量是用大公墨的吧。大公墨我们前几期有在教导大家怎么的正确使用，还有一些教学，你可以用到1半的价钱去使用到同等级的一些机器。不管是你要大量的列印你的商用的一些 DM， 还是说家庭用，只要你每个礼拜有在列印的话，机器是都很稳定。因为这种改装市场在原厂都还没出改装之前就已经流行了快将近10年。那不是大家都一定要改装，是因为原厂的墨水真的很少啊。这个是我们还没使用前的全新的，这个是它显示已经没有墨水，其实它还是会剩一点墨水啦，因为它不至于会让墨水全部都用完，跟你讲没墨水。可是这样你真正使用到的墨水，其实真的不到15cc， 对，这是未来的大容量的墨夹。那今天的讲解就讲解到这里啦。假如对墨水还有其他的问题的话，可以留言给我们。然后这边的墨水夹，我会很努力的破解，以后用便宜的价格卖给各位。就这样子啦，拜拜。